像这种木质的旧房屋可以怎么设计音效？其实想法和感觉也可以设计音效，而且效果出奇的好。今天的每日一镜给大家带来这个简单的音效设计技巧，可以先点赞收藏。我用之前给女儿拍的这条 vlog 片段举例，开头的这个木质房屋，想象一下，木质房屋里面有什么？那些木质的家具、木质的旧电器等等。我们是不是可以想象一些音效？比如我这里放一个我们小时候动画片大风车的声音，然后呢，给它添加一个老式收音机的效果，然后在下面铺一层调频收音机的音效，把大风车的声音呢随机关掉部分音量，制造那种信号不好的效果，就好像这个木屋里面传出来的。这样子呢，一段想象音效就做好了。我们来听一下。我们再看下面这一段，乡下的这种环境，这就需要用感觉音效来烘托。我们可以搭配微风、鸟鸣来烘托出乡下那种清爽的感觉。这里的棉花这个镜头呢，我们也可以搭配蜜蜂飞过的声音。这一切都是为了制造感觉。然后就是镜头的运动，这里无人机的镜头低空掠过田地的时候呢，我搭配了一个 storm 音效，也就是风暴。我们可以选一个温柔点的风暴来试一下。好了，音效搭设完毕，我们把音乐也配上。注意，这里我们把音乐从骑单车这里开始，前面开头的部分呢，我们就用我们之前搭配的想象音效来开场。好了，我们一起来听一下这一段。We found our place on the branch of an old gum tree. Our feet would sway to a voice in the breeze. And birds. 所以我们看啊，如果一段 vlog， 如果你只铺一条音乐，是不是有点太平淡无奇了？那如果你用感觉、想象啊那种音效来烘托一下整个气氛，是不是就不一样了？对于画面里的内容呢，我们可以多去尝试一些想象和感觉类的音效，慢慢的你的短片就会有质感了。好，我是秋实，下期每日一镜再见。